准备开始做饭。今天的晚饭主要是看昨天晚上聚餐的，吃啥吃啥。这个鸡排剩了3张，做一个炸鸡排。然后鱼头昨晚也就吃了半个，还是做剁椒鱼头。这半根萝卜泡了点丸子，做个关东煮。里面还有昨晚剩的米饭。接点水先来做关东煮，还是用这个调料包来，一卡味道还不错。我们家每次吃关东煮基本上都是加它。一点点，1升水加的1包，能吃个2、3个人的量。上火，给它煮开。烧水的功夫，我们把萝卜给它切了。关东煮里面最爱吃的2样就是萝卜，然后还有那个海带，它稍微切厚一点，大概就是这个厚度就可以了。听说把萝卜煎一下会更好吃，我今天来试一下，不用放油，直接给它翻面。这么煎一煎，可能可以把那个萝卜的那个生味给它去掉一点。这边水开以后，我们就要放最小火，然后把这个食材给它放进去。煎萝卜的时间，我还把串给它串了，没有串的直接丢进来，文火慢煮，它也是可以的，就是串上签子，感觉更有仪式感一些。关东煮的火也不能大，火水就千万慢慢让它煨着就行了。再把这个鱼处理一下，这个鸡背也很干净，它冲洗下来。鸡背这里肉比较厚，给它来2刀，方便它入味。再给它腌一下。姜没有葱，来点花椒吧，来点米酒或者料酒，抹匀。处理一下这个鸡排，这个鸡还是调好味道的，不用再腌了，直接拿出来就可以裹粉。这个是昨天晚上剩下的裹粉，里面就是玉米淀粉，给它裹一下。有面包糠的话，裹面包糠它会更脆一些。抖一抖，就有鱼鳞片了。这边接水，开始蒸鱼。水开先上锅，给它蒸个5分钟。拨了点蒜，浇点干姜或者皮姜蒜。开始炒剁椒酱，锅里来点油，还有半个蒜末。对小火炒下以后，来点这个剁椒。剁椒有原味的，我们来点糖，来点蘑菇粉，它搅匀就可以了。这是烤串吗？关东煮。关东煮是什么？好吃的。时间差不多了，我们把这个水给它倒掉。铺上猪油鸡油，再来点豆豉，上锅再给它煸5分钟。刷锅开始炸鸡排和蛋炒饭，稍微多来点油，先来炸鸡排。锅的大小参考一下，今天不复杂了，直接给它炸老一点，炸到这种金黄色再捞出来。斜刀给它切小块。别说要吃锅炒饭，锅里有点油，先来炒鸡蛋。出来备用。家里下人也没有了，午餐我也懒得吃，来个咸鸭蛋放进去，以后给它碾碎，再来一包大菜丝，放辣出咸味，我们就可以下米饭。炒蛋炒饭也是个必死活呀，要给它多炒一会儿啊，炒到女人在锅里跳舞就行了。来一片生姜，继续发摇了。炒匀以后下鸡蛋、黄瓜、豆泥、鸡汁。过来吃饭啦！今天的晚饭搞定，简简单单又得一餐。
我吃吗？咱也吃这么好的吗？妈妈，还是要开着空的？不是要开着空的呢，看见？这样吗？我都觉得年糕也好吃。年糕，是吗？这是好吃的丸。对，还有。还有菠萝吗？肉这里还有。菠萝它一出来就糖都出来了，没有3个白就不好吃。同学，又是观看的一天。